你怎么来了？女儿，哎呀，真的老爸去打牌赌钱，把钱都输光了，再给我一点，再给我一点好不好？爸，我和你说过多少次了，叫你别烂赌，别烂赌，你就是不听。我又不是你的提款机，别每次赌钱赌输了就来找我借钱，行吗？哎呀，就有一次，就有一次啊！不行，我没钱。哎，女儿啊，亏我从小把你拉扯大啊，管你吃管你住，现在老爸有难，就不能帮个忙？你怎么这么不孝顺呢、啊？行了行了，算我怕你了，没下次了啊！哎。女儿，都输光了，都输光了，再给我一点，再给我一点，而且差还出钱的。欠了多少？3000。爸，我一个月工资才2500，我哪有钱给你填坑啊？我不管，你给我借去。爸，你这样做是不是有点过分啊？我是不可能借钱给你赌博的。哎，女儿，你真的。要想想办法，帮帮我，帮帮我！曹华，你给我听着，你这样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你这样窝囊的活着，还不死了算了？你嫌害我害的还不够惨吗？追债的人都追到公司去了，我妈也是因为你烂赌的性格而离开这个家，而你却不知道悔改。如果你还是改不了这个恶习，那我也会和我妈一样狠心，永远和你断绝父女关系。你自己好好想想吧。漆黑男女用心创作快乐，大家好，我是六六，喜欢我们就关注7点半，每天与你不见不散。